嘿嘿嘿，五声部。这是谁呀？玩了个草吧。谁是二龙？二龙也是你找的。小龙哥，瞧，听见你哪个装的？我是路飞要做海王男。对，你是个草爸爸。我龙哥，打人都没理次，还说自己是海王。你把我的好汉师哥杀了！救救我！切！怎么这花了？你死！你畜生嘛！你没吃饭？